万里黄河东向海，在河与海因缘际会的黄河三角洲，一座生态绿城正在崛起。千古兵圣孙武在这里诞生成长，黄河土海河在这里奔腾欢歌。地处鲁西北，北接京津冀，向东是大海，钟灵毓秀，物华天宝，美哉如斯。这里是孙子故里，生态惠民。